上2、3米，你那滚道速度就得往起提。你看了吧？你头尾温差太大。就现在它那上面控制速度的，现在就控制这个什么了，控制这个温度了。你这个应该是你自己内部闭环控制的，应该是。对，现在和咱们那联网。你联网它只是一个数据交换和要不然和那什么。